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丽丽厨房，我是丽丽。最近和朋友打招呼，一般都是问你阳了没有，阳康了没？大家是不是也是这样呢？很不幸，我也阳过了，经历了3到4天的持续高烧，喉咙像吞刀片，再然后就是咳嗽，每一个阶段都特别难受，又很辛苦。相信视频前的你也同样经历过喉咙痛的那几天。咽口水都需要做半天的心理建设，每咽一次口水都要痛哭了。网上说的盐蒸橙子、橙子煮梨水，我都试过了，真的没什么效果。但是我尝试用小金桔和梨煮汤喝，这个效果真的是很不错，一碗喝下去，喉咙很舒服。如果你的喉咙不舒服，或者正在经历吞刀片阶段，一定要把这个视频看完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准备200克小金桔，俗话说得好，秋冬金桔一把，胜补5味良药。小小的金桔身体里面其实还蕴藏着更大的好处。现在正是金桔大量上市的季节，这个时候啊，我们一定要多吃一些金桔。金桔我们一次不要太多，200克左右就可以，加勺食盐。在豆上的清水没过金桔，用手搅拌一下，搅拌至食盐化开，搅匀后放一旁浸泡10分钟，把金桔表面的杂质和灰尘泡出来。接着准备几个红枣，大约10个左右，淋少许清水把红枣打湿，加勺食盐，加勺面粉，用手抓拌均匀，让每个红枣都能裹上一层面粉。因为红枣表面有许多的褶皱，里面都是藏污纳垢的好地方，直接用清水洗是很难清洗干净的，可以让红枣褶皱里面的脏东西自己跑出来。加面粉，面粉又有很强的吸附性，能吸附掉红枣褶皱里面的杂质和灰尘，抓拌至感觉有一点粘手。在豆上的清水没过红枣，把红枣清洗干净，把表面的面粉清洗掉。清洗一遍之后，给它控水捞出，再放入另外一盆清水中，给它多清洗几遍，直到把清洗的水变得清澈为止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放入盘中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许梨，梨呢，我们最好选用许梨，因为许梨的营养会更加丰富。如果没有的，也可以用其他梨代替。淋少许清水，把梨皮打湿，再撒上1勺食盐，用手搓匀，尽量多搓一会儿。因为梨皮的营养比果肉的营养还要丰富，我们在吃梨的时候最好不要去皮，只要彻底的清洗干净就可以。这里用食盐来清洗呢，因为食盐有很强的颗粒感，用手像这样搓洗，可以利用食盐颗粒感的摩擦性去除梨皮上的农药残留物和杂质。给它搓洗2分钟左右，在豆上的清水没过许梨，把许梨清洗干净，洗去表面的盐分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再用流动的清水多冲洗几遍。洗净后给它放一旁备用。接着再准备一个柠檬，淋少许清水把柠檬打湿，再加勺食盐，用手搓匀，同样给它多搓洗一会儿。这样能去除柠檬表面的农药残留物，大概搓洗2分钟左右。在豆上的清水没过柠檬，把柠檬清洗一下，洗去表面的盐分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再用流动的清水多冲洗几遍。洗净后给它放一旁备用。现在我们的小金桔也泡得差不多了，再给它好好清洗一下，用手一个一个的搓洗，把小金桔清洗干净。这里加食盐呢，能有效的去除小金桔表面的细菌和农药残留物。清洗一遍之后，给它控水捞出，再放入另外一盆清水中，给它多清洗几遍，直到把清洗的水变得清澈为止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放到案板上，用刀把小金桔的果蒂去掉，然后在另外一头打上花刀，这样能让小金桔里面的营养更快更容易煮出来。全部弄好后，给它放入大碗中。接着来处理红枣，把洗净后的红枣放到案板上，给它切成薄片，把枣核去掉。很多朋友就好奇了，煮这个汤为什么要加红枣呢？
因为梨、小金桔、柠檬都是凉性的，红枣呢是温性的，加入红枣综合一下会更好。切好之后，给它放入小金桔的盘中，接着再准备一块生姜，先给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丝。冬天吃姜的好处在于，生姜性微温，含有大量的姜油酮以及姜辣素，可以增强食欲，还可以温暖身体，去除寒气。切好之后，放入小金桔的碗中，接着再来切柠檬，把柠檬的两头切下来不要了，再把柠檬切成薄片，也不用切得太薄了。这里加柠檬呢，可以让口感更加好，做出来的汤汁呢酸酸甜甜的，更好喝。切好之后，再把柠檬籽去掉，全部处理干净以后，给它放入小金桔的碗中，接着再把洗净后的许梨放在案板上，给它对半切开，再分成4份。用刀把梨核去掉，因为梨核酸涩非常影响口感。处理好以后，再把许梨切成大块，再改刀切成小块，也不用切得太小了，像视频中这样大小就可以。像这个梨属于白色的食物，白色食物都入肺，秋冬季节气候干燥，我们要多吃一些梨。切好之后，把它放入小金桔的碗中。现在我们所有食材都准备好了，再准备一个干净的砂锅，把全部食材倒进砂锅里，再加入80克左右的冰糖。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，再加足够量的清水，根据家里人的数量来加。家里人数多的话就多放一些，家里人数少的话就少放一些。我家有4口人，我就加了1200毫升，用勺子搅拌均匀，搅匀后盖上盖子，烧开后转小火25分钟。时间到，我们打开盖子看看，哇，好香啊！一股果茶的香味扑鼻而来。看一下汤汁非常浓郁，像这样就煮的差不多了。出锅前再加一小把枸杞，用勺子搅拌均匀，搅匀就可以出锅了。再把它盛出来，装入碗中。像这样营养又好喝的金桔许梨汤就做好了。出锅后别着急食用，待放凉后口感更佳。金桔的香味糅合着红枣和梨、柠檬的清香味，特别的有食欲。喝一口清甜开胃，营养满满。搭配柠檬、红枣和许梨煲出来的汤水，清清亮亮，丝毫甘香入喉，甜得恰到好处，不会那么甜腻，淡而清新，小朋友都特别喜欢喝。秋冬季节经常咳嗽或者是喉咙不舒服的朋友，一定要试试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或者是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是丽丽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咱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